宝贝，你这是在找什么呢？书房都快被你翻过来了。嘘，小点声，我在找我的巧克力，爸爸不让我多吃，把巧克力藏起来了。那你怎么知道是在书柜里呀？那天我看见爸爸拿着我的巧克力走进书房了，那就一定在这里。可是书房成了这样子，没关系，趁爸爸来之前，你帮我把这里恢复原样不就行了吗？哦，宝贝啊，你在哪儿呢？我刚才好像看到宝贝去了书房。哎呀，爸爸怎么这会儿就回来了？我这……宝贝，宝贝，书，这是怎么回事啊？宝贝，是你在看书吗？今儿怎么这么用功啊？你今天的精神倒是跟科学家谢希德有点像哦。谢希德？对呀，谢希德院士是我国20世纪著名的物理学家、教育家。1921年3月19日生于福建省泉州市，他是我国半导体物理学的开拓者之一，表面物理学的先驱者和奠基人之一。哇，我好想去拜访一下他哦。小乖，你带我去好不好？好的。哦，还好跑得快，没被爸爸看穿。宝贝，你看，那个正在看书的小女孩，就是谢希德谢院士了。我们现在来到的是她的童年时代。嗯，看书，她也不出去玩一会儿，今天天气这么好呢。谢院士小时候，父亲的书房就是他最爱逗留的地方，书柜里的书
都很吸引他，不管能不能看懂，他都爱翻开来读一读。那他一定知道很多吧？当然，他对父亲的书橱十分的熟悉，也从那里得到了很多的知识。宝贝，你怎么了？不舒服吗？没有，我只是觉得他是在爸爸的书房里看书，而我却是在找巧克力。好了，宝贝，我们先去认识一下谢院士吧。小乖，我们怎么到医院来了？是啊，因为我们要找的人就在这间病房里。啊，谢院士生病了吗？谢院士从小就体弱多病，在小学时，他的各科成绩都在班里名列前茅，但是却从来没有拿到过总成绩第一名。没拿就没拿呗，那又怎么样？不怎么样。我的意思是，他本来是可以拿的，但是他每次请病假都要被扣分，所以总成绩上不去。好吧，他的身体很差吗？20世纪30年代，谢希德谢院士除了经历了战争的动乱外，又受到了另一种劫难——病魔的折磨。骨关节结核病使他卧床不起而辍学了。30年代的结核病，犹如今天的癌症，往往被认为是一种不治之症，很多患者因此丧失信心而倒下。这对当时很年轻的谢希德，一个正准备跨进大学校门的女孩子来说，是一个极大的打击，但他并没有在病魔前低头。啊，那我们赶紧进去安慰安慰他。是小倩啊，你怎么来了？听说你病了，我来看看你啊。谢谢你，小倩，把你的课堂笔记下次带来借我抄一下吧。哦，好的。你感觉好些了吗？怎么病还没好就开始看书了？你得多休息呀。放心吧，我已经好多了。那我不打扰你了，再见。再见。谢希德现在心情很低落，你少跟他说学校的事儿。为什么？他现在因为自己的身体不得不放弃大学梦，感到非常遗憾。在他刚收到湖南大学录取通知的时候，就因为骨关节病变摘除扁桃体，不得不申请休学一年。后来他又被诊断为骨关节结核。啊，这么严重，那现在应该好些了吧？他的右腿被打伤了石膏，在一年半的时间里就拆换了三次，就在前不久，石膏已经完全拆掉了。那怎么办？你放心吧，他非常乐观，也很努力。有人去信慰问时，他在回信中丝毫没有低沉的语气，还在信中畅谈了自学英语和数学的心得，并讲到该有鹰击长空的志气。鹰击长空？鹰击长空指形容振翅飞翔于辽阔的天空，也比喻有雄心壮志的人在广阔的领域中施展自己的才能。哇，听起来好有力量啊。对呀，谢希德谢院士就是凭着那股力量没被疾病打倒，反而磨练了自己的意志，终于在走出病房之后考进了厦门大学。哼，太好了，我也要拥有这种勇气和力量，鹰击长空。
宝贝，谢院士从厦门大学毕业后，立志继承父业，为祖国的未来奉献力量，所以他先是选择了出国留学，然后回国后在复旦大学任教师。我听了好多科学家都是回来当老师呢。谢院士来到复旦大学物理系，承担了极其繁重的教学任务。从1952年到1956年，先后主讲6门基础课和专业课，而且都编写了教材和讲义。他善于组织课程内容，讲课切合学生实际，由浅入深，信息量大，条理清晰，语言流畅，使学生们深得教益。好啦，别发呆啦，咱们快去找谢院士本人吧。好啊好啊，那你来带路吧。宝贝，看呐，那个正在整理讲义的就是谢院士了，他现在在复旦大学物理系担任教师，你叫他谢老师就好了。谢老师。诶，小倩，好久不见啊。嘿，我知道你在这里，所以就来看看你。你这是在写什么呢？哦，我在这里主讲6门基础课和专业课，必须得备课呀，而且我还要编写教材和讲义。啊，一个人要承担这么繁重的教学任务啊。还好，为了学生们听得更明白，知识消化更快，其实对于我来说是省心了。好吧。哟，时间差不多了，看来我得去教室了。你先在这儿坐一下吧。好的，再见了。再见。宝贝啊，你们见到谢希德谢院士了吗？爸爸，我们见到他了，我们刚刚分开，他去给学生们上课了。啊，他呀总那么敬业。有一次啊，他因为身体生病还坚持上课，差点晕倒在讲台上呢。啊，这么严重？对呀，谢院士就是这样一个工作上很执着的人。他曾经3次患癌症，治疗的过程艰辛痛苦，但是就是在精神和肉体的双重折磨下，他依然坚持伏案工作到深夜呢。他真勇敢。嗯，他有着坚定的信念和钢铁般的意志，所以没有那么容易被打垮。宝贝，你可要好好学习谢希德谢院士的这种精神呐。嗯，我知道了，爸爸。哎，相比之下，有些小朋友啊，有时候因为天气冷就不想起床出被窝，真是差远喽。爸爸，你说的有些小朋友是我吗？哟，宝贝，你还真是勇于承认呢。什么呀爸爸，我只是确认一下是不是我，因为我听爷爷说你小时候也是这样子，不爱起床，拖拖拉拉的。啊？我那个是因为……好了，就这样吧，爸爸，我要去别处转转了。嗯，好吧，宝贝，老爸要去忙了，你再转转啊，早点回来。嗯，爸爸再见。小怪，这里好多的人呐，这是有什么活动吗？这里马上要举行第21届国际半导体物理化学会议，有500多位中外专家要出席这次会议，而谢希德谢院士则出任本次会议的主席。半导体，那是什么呀？半导体是指常温下导电性能介于导体与绝缘体之间的材料，
半导体在收音机、电视机以及测温上有着广泛的应用。哦，跟收音机、电视机有关。对，这次会议意义很重大，为我国半导体物理学界提供了一个直接接触国际科技前沿领域的良机，也对中国半导体学科的发展以及青年人才的培养起到很好的推动作用。哦，原来是这样啊。这也是第一次在亚洲发展中国家召开的国际半导体物理会议。你看，谢院士正在那边呢。小怪，他们讨论的那些我都听不懂，我看我还是别过去了吧。宝贝，学术只有相互交流才能得到更好的完善和发挥，你不能因为你不懂就不去交流啊。小怪，可是我真的是相差太远，答不上半句话嘛。好吧，宝贝，那我还是给你讲讲谢院士的事情吧。好啊。谢院士在注重交流的前提下，从来没有停止过科学研究。经过他和张开明、叶灵、蒋平等人的共同努力，取得了四项科研成果。他怎么一直都忙个不停啊？这四项科研成果就是半导体表面电子态理论与实验之一，镍硅化合物和硅介面理论研究，金属在半导体表面吸附及金属与半导体介面电子特性研究，和量子器件与抑制结构电子性质的理论研究，分别获得国家教委科技进步二等奖。好啦，小怪，你可以休息一会儿了。怎么了，宝贝？我不累。哎呦，我累了。哎呀，我听到那些科研成果的名字，我就头晕。啊，宝贝，那我们赶紧回家吧。好主意，我们走吧。回来啦，宝贝，感觉怎么样啊？谢希德谢院士对工作认真负责，而且还有一种坚持不懈的精神。是啊，谢院士从小受到病魔的纠缠，但是却从来不向病魔低头，这种精神是一般女孩所没有的。也正是他这股精神把他推上了科学的顶峰。是啊，我特别佩服的就是他绝不低头的品质。没错。所以呀，爸爸，以后你不要再赖床了。啊，说起我来了。当然，我也会非常注意的。好好好，我们都注意，好不好啊？嘿嘿嘿。话说回来啊，谢院士的求学历程真的不一般呢。他从病榻上重新站起来，考进厦门大学后，比其他同学都要更加珍惜时间，每天早上5:30起床，上午上课，下午忙着做实验，几乎没有什么可以休息的时间。可是他的病才刚刚好，他是怎么坚持住的？一个词儿。什么？毅力。后来在美国麻省理工大学为摘取博士这顶帽子而奋战时，也没有多少人注意到这位中国姑娘走路时比起普通人显得艰难。当她留学结束重返祖国的时候，她再也不是那个在病榻上的小姑娘，而是一位具有坚强意志的学有成就的铁娘子了。哼，我真是越来越佩服她了。谢希德院士不仅在学校任教，
后来还成为了新中国第一位女大学校长。她喜欢和学生老师们在一起，在学生和老师们眼里，她就是一位平易近人、和蔼可亲的老太太。第一位女大学校长，爸爸，我也想当校长。啊，这个等你长大了再说吧。我现在就已经长大了。那你能像谢院士那样做出那么多科研成果吗？我没有。谢希德工作的同时啊，有一段时间还不得不面对病魔给他身心的巨大折磨。嗯，这个我听小乖说过的。是啊，他在任教期间与癌症病魔进行了三次斗争，尽管这样，他还是始终如一坚持工作，并且坚持在病床上为同事和学生解答疑难问题。他怎么可以这么对待自己呀？既然生病了，就应该好好休息嘛。谢院士是没有那么容易被打倒的，他不但奇迹般坚强地活着，而且在学术上还取得了突飞猛进的成就。带着那么严重的疾病还能取得学术上的成就，太了不起了。这要是换作我，肯定已经躺在床上不起来了。关键就在一个词儿。我知道，毅力。不过我的宝贝也很棒啊，你刚才在我书房看书的样子让老爸觉得都被感染了。啊，是吗？其实我是为了找巧克力。爸爸，我有毅力吗？我也要有，怎么样可以有啊？宝贝，毅力呀，这个是一个很玄的东西，是一种精神力量，不是说有就有的，要从生活中很多小事情做起。哦，爸爸，那你说我什么都照做就是了。啊，那好啊，宝贝，等老爸自己想想，给你列个表出来啊。列表？这样吧，我们先去把书房收拾好吧。好。轩辕时代的名医扁鹊的名字来称呼他。这按照古人的传说呀，医生治病救人，走到哪儿就将安康和快乐带到哪儿，好比是带来喜讯的喜鹊。所以古人把那些医术高超……哎，导演，你干什么呀？这么长的一段对白，你打断了之后又得重来，真是的你。哎，仲天老师啊，您就把后边这个补一下吧，啊，不用重来了啊，咱们补后面这一句啊。所以古人把那些医术高超、医德高尚的医生称作扁鹊。好，什么事啊？